被300多万人围观了我家的嵌入式冰箱，原以为嵌入的很完美了，没曾想居然还有更加严丝合缝的全嵌入式设计。再看我家冰箱啊，四周都留了10毫米的距离，尤其这上面的缝隙就更大了，妥妥的卫生死角啊！想要打扫卫生，只能把冰箱拉出来，而且冰箱门呢还不能完全打开，影响抽屉使用不说，冰箱跟橱柜的颜色还各灰各的，看起来就很不协调。直到看了评论区才知道啊，要想真正做到极简的效果，水电阶段呢就要规划好，做成这种门板与橱柜定制成一体的全嵌入式冰箱。建议是选择一家能提供上门量尺粗设计方案、软装搭配等一站式服务的品牌，确保冰箱装好后完美隐藏在橱柜里。它是通过底部隔3网进气，背部冷凝管降温后从吊顶里排出热气，没有一点卫生死角，这完全就是我想要的极简效果啊！